非有消息，7月1日，芬兰航空从赫尔辛基飞往奥斯陆的 AY91 拐航班延误了1个多小时。该航班曾经中断起飞，滑回了停机位。媒体随后报道说，该机的机长当时公告说，中断起飞是因为2块速度表指数不一致。而后机务人员检查，在皮托管中揪出了一只蜜蜂。这件事非常可怕。皮托管是飞机用于测量速度的前端装置，已经使用了100多年。它通常是暴露于机首的小金属管，在飞机向前移动时，通过测量管子内部的压力大小，可以获知飞行速度。历史上围绕皮托管发生过多次事故，包括结冰、不慎遮挡和昆虫进入等，伤亡都很惨重。1996年2月，一架在多米尼加首都圣多明戈机场停放的波音757-200临危受命，顶替另一架因机械故障无法返回法兰克福的旅游包机。这架757-200隶属于土耳其的博根航空，博根也是一家包机公司。然而，博根的757-200起飞后坠海，机上189人无一生还。事后调查将原因指向了当地的一种胡蜂，这种胡蜂喜爱在小孔里筑巢，而这架757-200当时因为暂时没有下次任务，已经在当地停放了3周。现在无论是客货公司，无论飞机大小，都要求飞机在长期停放时必须给皮托管罩上保护套，以避免昆虫等异物进入。与皮托管相关的事故还包括1996年10月2日，秘鲁航空一架波音757-200因维修人员忘记移除堵在皮托管上的胶布，导致飞机速度读数错乱，最终坠海，机上70人死亡。2009年6月1日，法国航空一架330-200客机因为皮托管结冰、速度读数错误，在大西洋上空失事，228人死亡。速度是最重要的飞行参数之一，当异物堵塞皮托管时，通常会带来压力增加，造成速度很快的假象。如果飞机是由电脑自动驾驶，它就会减少动力输出，维持在设定的速度上，但这就造成了飞机的真实速度很慢，无法维持足够的升力，因此会进入失速状态，难以挽回。一些人认为，有经验的飞行员应该能够通过飞机的仰角和推力，粗略估算出速度范围，在遇到类似博根航空状况时避免失速。还有人认为，秘鲁航空的波音757在失去速度参数后，机场可以起飞另一架飞机引导，夜间灯光看得远，把它从海上领回家的几率很高。虽然这些都有些事后诸葛亮，但是飞机的设计和运营中很多的改进和经验规章，确实也有不少是依据前人发生的错误经验积累完善而来。皮托管如此重要，所以现在的飞机上往往不止安装有1个，空客350客机甚至安装了3套皮托管。但当机长与副驾驶的读数不一致时，确实也并不能马上判断出是哪套出了问题。此次芬兰航空中止起飞，可以说处置非常果断，某种程度上来说也是非常幸运。但问题是，蜜蜂是从哪儿来的？是不是没有给皮托管罩上套子？可能也需要调查。有一种观点认为，就算给皮托管罩上保护套，在取下保护套直到滑跑起飞的过程中，蜜蜂仍然有可能进入皮托管。还有观点认为，皮托管的设计应该改革，例如在底部设计出一个出口，滑行时可以打开以清除异物。甚至还有观点认为，现在科技发达了，应该使用更可靠的速度测量方式，例如 GPS 卫星等。但目前来看，飞机都还保留了皮托管的设计，飞行中它也依然是重要的数据来源，也依然要依靠飞行员的警觉来避免昆虫钻入皮托管导致的危险。不知未来会不会有更有效、更安全的方式来替代？或许我们的观众当中会有新点子呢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